有的人走，有的人留下。我们所做的事，后世会怎么看？今日升起的太阳，明日还是我们的吗？司马懿，你身后就是洛河，经洛河之水，也洗不清你司马氏篡逆之名，你只有千秋万代的骂名。陛下，太傅杀了曹爽，是想篡位吗？那朕的位子让给你好吗？在你眼中，司马懿是个大忠臣，可这种滥杀无辜的忠臣，擅权专横的忠臣，欺主欺天下的忠臣，我没见过。郑辽东，你杀了一万人，灭曹爽，夷三族你杀了七千人，处决王陵又杀了三千人，你连眼睛都不眨一下，你还跟我说仁慈？你浑身沾染了多少人的血呀，你洗都洗不干净，